我看到你在这个歌词里面专门给谷爱凌设计了一首藏头诗啊，写的这个歌词特别帅，但是就是这个表达方式也非常帅气。您能不能给我们现场演一段啊？Yeah, 骨子里的志向不惜代表你，也代表我。爱需要传承下去的就是刻，注定被打破。凛冬将至，我会成为冰雪上面的舞者。是失去过，才能靠我双手重新起势的。速度努力都值得，要让我从那一刻，我的人间都值得。眼前变更清澈，奋斗奋斗之后，望着傲人心态，傲然挺立的姿态，他们格外惊讶。我享受这自由，往前走，得承受。笃定那一瞬间，只看到了我的辉煌成就，体会不了身上的震动，那肩上扛起的沉重。坚持的理由是我的行动承担的冰雪之梦，雪花是你我之间较量不可奈何，语言也不能阻断的燃烧的星星之火。Rap for myself, for yourself, keep a banner。要记住，face是你最坚硬的 backer。哇塞，太棒了！